无损益，即灭性中莫问秘。彼来沉静未曾磨，今日分明须剖析。谁无念，谁无生？若实无生，吾不生。换取机关，牧人问。重佛施工，早晚成。放肆大，莫把捉。即灭性中随影着。诸行一常，一切空。即是如来大圆觉。决定说，表真僧。有人不肯认情真，知结根源否所应，摘叶寻之，我不能。摩尼珠，人不是，如来藏里亲收得。六般神用空不空，一颗圆光色非色。尽五根，得五力，为证乃知难可测。镜里看形现不难，水中捉月真绵得。常独行，常独步，达者同游涅盘路。调虎神清风自高，貌翠骨刚人不顾。从是子，口称平，实是生平道不平。平则身长披履合，道则心藏无价真。无价真，用无尽，利物应机终无令。单身四智体中圆，八解六通心地应。上士一觉一切了，中下多闻多不信。但自怀中解垢衣，谁能向外花精进？任他棒，任他飞，把火烧天徒自疲。我闻恰似饮甘露，消融遁入不思议。观恶言，是功德，此则诚无善之事。不因善谤起怨轻，何表无生此忍力？宗一通，说一通，定会圆明不至空。非但我今独达了，恒沙诸佛体皆同。狮子吼，无畏说，百兽闻之皆脑裂。将相奔波失却威，天龙即听身心悦。游江海，涉山川，寻师访道未参禅。自从认得曹溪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。行一禅，坐一禅，语默动静体安然。纵遇风刀常谈谈，假饶毒药也闲闲。我师得见燃灯佛，多劫曾为忍入仙。几回生，几回死，生死悠悠无定止。自从顿悟了无生，与诸融入何忧喜？入深山，住然惹，曾迎幽邃长松下。悠游静坐也增加，去即安居时潇洒。觉即了，不施功，一切有为法不同。住相不施生天福，犹如仰见摄虚空。视力尽，见还坠，招得来生不如意。真似无为实相门，一朝只入如来地。但得本，莫愁没，如镜琉璃含宝月。我今解此如意珠，自永夜清宵何所？我今解此如意珠，自利他终不竭。江月照，松风吹，永夜清宵何所为？佛性借诸心地应，误入云霞体上衣。降龙波，谢虎袭，两孤金环明历历。不是彪形虚饰持，如来宝杖清踪迹。不求真，不断妄，了知恶法空无相。无相无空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明，见如爱，豁然盈彻周沙界。万象森罗影现中，一颗圆光非内外。或打空，或因果，茫茫荡荡遭殃祸。
气有着空并亦然，还如避逆而投火。舍妄心，取真理，取舍之心成巧味。学人不了，用修行，真诚认贼将为子。损法财，灭功德，莫不由私心意事。是以禅门了却心，遁入无生之见力。大丈夫领会见，般若空兮金刚眼。非但空摧外道心，早曾落却天魔胆。正法雷，即法鼓，不辞银溪洒甘露。龙象触踏润无边，三圣五性皆醒悟。雪山肥腻更无杂，纯出醍醐我常纳。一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法。一月普现一切水，一切水月一月色。诸佛法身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合。以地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业。弹指圆成八万门，刹那灭却三奇劫。一切数据非数据，与无灵觉何交涉？不可毁，不可赞。体若虚空物暗，不离当处常湛然。秘籍之君不可见，取不得，舍不得，不可得中只么得。莫时说，说时默。大师门开无拥塞。有人问我解何宗，报道摩诃般若力。或是或非人不是，逆行顺行天莫测。吾早曾经多劫修，无事等闲相狂惑。见法床立宗旨，明明佛赐曹溪士。第一家舍手传灯，28代七天记。法东流入此土，菩提达摩为初祖。六代传一天下闻，后人得道何穷数。真不立忘本空，有无俱浅不空空。20空门原不着，一性如来体自同。心是根，法是尘，两种犹如镜上痕。横垢尽除光始现，心法双旺性即真。缄默法24，众生福薄难调治。去圣远兮邪见深，魔强法弱多怨害。闻说如来顿将门，恨不灭除令瓦解。多在心，殃在身，不须怨诉更由人。欲得不招无间业，莫谤如来正法轮。旃檀林无杂树，欲觅僧尘狮子住。静静林间独自游，走兽飞禽皆远去。狮子儿纵随后，3岁便能大笑吼。若是也甘主法王，百年妖怪须开口。圆顿教没人情，有疑不决直须争。不是山僧逞人我，修行恐落断肠坑。非不非，是不是，差之毫厘失千里。是则龙女顿成佛，非则善心身显坠。吾早年来积学问，亦曾讨书寻经论。分别名相不知修，入海算沙徒自困。却被如来苦苛责，属他珍宝有何益？同来蹭蹬绝须行，多年枉作风尘客。种性邪，错之解，不达如来圆顿智。二圣精进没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。一愚痴，一小癌，空拳指上生死解。直指违越枉施功，跟进法中须捏怪。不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。了即业障本来空，未了应须还宿债。积逢王善不能参，
并与夷王争得痤，再欲行禅，知见力，火中生莲，终不坏。勇士犯众勿无声，早时成佛与今在。狮子吼，无畏说，身兼懵懂顽皮达。只知犯众仗菩提，不见如来开秘诀。有二比丘犯淫杀，不理荧光增罪劫。维摩大士顿除疑，犹如赫日消霜雪。不思议，解脱力，有妙用恒沙也无极。自是供养感慈劳，万两黄金亦消得。粉骨碎身未足愁，一句了然超百亿。法中王最高圣，恒沙如来同共振。我今解此如意珠，信受之者皆相应。了了见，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千沙界，海中偶，一切圣贤如电符。假使铁轮顶上悬，定会圆明终不失。日可冷，月可热，众魔不能坏真说。象驾真容慢镜图，谁见螳螂能拒彻？大象不游于兔径，大物不拘于小节。莫将宝剑放苍苍，未了胡金为君绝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，佛说弥勒救苦经。弥勒下世不非轻，灵宝齐入灵山地。拈花印证三圣，落在中原三星地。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元挂圣号。等待时至点神兵，云雷震开物极吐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木，就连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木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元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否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适得西来白杨子，香儿点铁成金。每日之心常持念，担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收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曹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仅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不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无法显神通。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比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儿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记下生，收服难言归正宗。来往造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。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内取路径，
念起真言，归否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。10叩，1叩，再叩，3叩，4叩，5叩，6叩，7叩，8叩，9叩，10叩首。爱祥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姓氏洪诗婷，姓女王佩仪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愿将以上诵经功德公转成，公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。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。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月慧菩萨，月慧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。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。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世所至导，圣慈昭格采纳。世所至导，圣慈昭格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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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感谢各位的